保护骨关节从年轻开始，人老腿先老，关节疼痛、僵硬、肿胀会大大降低生活质量，关节健康问题已经成为国民健康的重要话题。期待已久的 MoveOn 灵活影终于面世啦！早前 Velus 就举办了一场 MoveOn 灵活影新品推介礼，更邀请了大马首位获得奥运羽球奖牌的女运动员吴柳莹担任爱护骨关节大使。在推介礼上，她不但积极推广保护关节的重要性，更分享了多年来因为运动所造成的骨关节伤害，听了都觉得心疼啊。我打比赛的时候，我的脚啊都是关节啦，都是会肿啊，然后痛啊，这样有的时候就是最夸张的时候，就是我刚动手术完那一段时间，我是需要每一场吃一粒止痛药和消炎药，舒缓对我来说已经是很好了，就是我已经不知道脚不痛的时候是什么时候。Hello， 大家好，我是吴柳莹，羽毛球国手。今天非常荣幸可以来到 Wellness 活动现场。这次我和 MoveOn 一起合作，是因为自己本身关节都是一直有问题，所以就是一直特别想找一个好的产品去解决我这个关节问题，然后这一次有机会遇到了 MoveOn。 接下来我会多分享我的使用心得，大家记得留守 Wellness 的官方平台。 MoveOn 灵活影是第一个拥有三大国际专利成分的骨关节配方，当中就包括了来自西班牙的 Overmat 蛋壳磨粉、美国的 UC2 二型胶原蛋白以及日本的 Bumpit 蛋黄多肽，主张修复、再生和强化三大重点效果，不做短期缓痛，只做长期强化。你的脚Above 45 years of age, as we can see, 50% is suffering from osteoarthritis. MoveOn can help 78 joints. 它有蛋壳膜，因为它有 collagen type 2，因为它有 bone peptide bone pad， 所以它做得到修复的这个过程。Tahu tak anda bahawa MoveOn merupakan satu-satunya yang pertama liquid product, okay, untuk sakit sendi di pasaran.之前就一直期待这个产品的出来，很想带给我的家人，帮助他们改善多年的这个关节疼痛的问题。真的很好喝，它的味道是 kiwi 口味，我会买给自己和买给我的家里人，我相信每个人都会喜欢。心动不如行动，如果你或家人也有骨关节的问题，那就马上把它带回家吧，当手信或礼物送给长辈也是不错的选择哦。MoveOn 灵活影， Let's move the body。